大家好，你看今天下午去剪头发，因为换新冠这段时间啊，一个是自己身体也不舒服，再加上怕上理发店去呀再重复感染。今天呀说什么也得剪了，要不太长了啊，特难受。只要一长就显得不利索。我昨天上市里啊，在地铁里啊，我就发现冷不丁的经常有人就咳嗽。我到今天了也是嗓子冷不丁的，有时候也会咳嗽一声，就是都是患了新冠以后啊，正在恢复期。我今天就上菜市场买了点折耳根，折耳根对肺部啊、气管啊恢复是很好的，可以啊多吃一些折耳根。有的人啊吃不了这个味儿，但是啊你就想吧，把它当药吃，它属于药食同源的呀。比吃药要安全要好得多，是不是？强着吃一点儿，凉拌一点儿，或者是出锅的时候啊，多放点醋，压一下那个味儿。另外还有一个，要想恢复的快呀，就不能老在家待着，闷着。你前几天啊特别难受厉害的时候，当然在家里好好的在床上躺着休息，这是对的。但是过一个3、4天、4、5天以后啊，只要身体不是说太难受的，就要到这个比较空旷的地方，公园啦，去转一转，去走一走，这样散散心啊，就有利于你病情的恢复。这也是我看了人家专家说的啊，不能老在家里闷着待着，这闷着待着啊，反而不利于恢复。我自己这几天啊，就每天出去走一走，溜溜弯儿，去公园啦。就是人少的地方嘛，去走走。你现在你就是出去哪儿人也不多，你不信啊，你也可以试试。只要是出去走一走，看看外边的风景，出去心情就敞亮，好的就很多。我这2天就是这样，就感觉只要一出去走一圈回来以后啊，身体就感觉到特别的轻松，不要老在家里闷着。